我们现在这个地方看到左边电线杆是我们的起点位置，虽然我们一开赛就是一个小弧的弯道，然后沿线左边有一些黄色的固定堆，它是固定的，不会影响到比赛进行。那路线上看到的减速条，在比赛当天都会撤除掉，所以整个道路是平面平顺的。好，一出赛没多久，就还会经历过第二个弯道。整个明道大学的弯道都是平顺而圆曲的弯道，没有垂直90度角的弯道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注意。这边的路面宽度大约7到8米，然后部分路段的宽度会比较宽。那即将进入到的路段是过了设计学院之后的路面宽度，是整个赛道中最宽的部分，将近要10米的宽度。那这边可能也是预计为赛事路线中速度最快的一个路段，因为是路面宽而且相对直线距离的一个路线。即将进入到我们校门口的区域，在校门口的路段部分会有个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往右侧进行，左侧的分隔岛左侧是封闭的。然后所有的选手要注意到，这个时候进入到校园口大门口的时候，右侧可能会有交通的管制车辆，所以我们基本上赛事进行中是会封闭。那过校门口之后，一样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右边的路线作为我们的赛道。这边的路段可能稍微较窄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的去注意。赛道终点前300公尺的这部分路线是相对有点微弯的弯弯曲曲的路线，所以也要请所有的选手在这边要做特别的注意。即将进入终点前100公尺，会先看到明道大学的宿舍自强大楼，然后过这个弯道就是终点。这个弯道过后大概有50米的距离，就是我们的终点的拱门，又回到我们的终点。但我们的比赛是限时绕圈赛，所以它会继续来做进行及抢分的动作。那这是简单的赛道介绍。那过校门口之后，一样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右边的路线作为我们的赛道。这边的路段可能稍微较窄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的去注意。赛道终点前300公尺的这部分路道，好，一出赛没多久，就还会经历过第二个弯道。整个明道大学的弯道都是平顺而圆曲的弯道，没有垂直90度角的弯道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注意。这边的路面宽度大约7到8米。即将进入到我们校门口的区域，在校门口的路段部分会有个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往右侧进行，左侧的分隔岛左侧是封闭的。
然后所有的选手要注意到，这个时候进入到校园口大门口的时候，右侧可能会有交通的管制车辆，所以我们基本上赛事进行中是会封闭，然后部分路段的宽度会比较宽。那即将进入到的路段是过了设计学院之后的路面宽度，是整个赛道中最宽的部分，将近要10米的宽度。那这边可能也是预计为赛事路线中，速度最快的一个路段，因为是路面宽，而且相对直线距离的一个路线。我们现在这个地方看到左边电线杆是我们的起点位置，虽然我们一开赛就是一个小弧的弯道。然后沿线左边有一些黄色的固定锥，它是固定的，不会影响到比赛进行。那路线上看到的减速条，在比赛当天都会撤除掉，所以整个道路是平面平顺的。我们现在这个地方看到左边电线杆是我们的起点位置，虽然我们一开赛就是一个小弧的弯道。然后沿线左边有一些黄色的固定锥，它是固定的，不会影响到比赛进行。那路线上看到的减速条，在比赛当天都会撤除掉，所以整个道路是平面平顺的。好，一出赛没多久，就还会经历过第2个弯道。整个明道大学的弯道都是平顺而圆曲的弯道，没有垂直90度角的弯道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注意。这边的路面宽度大约我们基本上赛事进行中是会封闭。那过校门口之后，一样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右边的路线作为我们的赛道。这边的路段可能稍微较窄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的去注意。赛道终点前300公尺这部分路线是相对有点微弯的弯弯曲曲的路线，所以也要请所有的选手在这边要做特别的注意。即将进入终点前100公尺，会先看到明道大学的宿舍自强大楼，然后过这个弯道就是终点。这个弯道过后大概有50米的距离，就是我们的终点的拱门，又回到我们的终点。但我们的比赛是限时绕圈赛，所以它会继续来做进行及抢分的动作。那这是简单的赛道介绍。那过校门口之后，一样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右边的路线作为我们的赛道。这边的路段可能稍微较窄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的去注意。赛道终点前300公尺这部分路道，好，一出赛没多久，就还会经历过第2个弯道。整个明道大学的弯道都是平顺而圆曲的弯道，没有垂直90度角的弯道，所以要请选手特别注意。这边的路面宽度大约7到8米。然后即将进入到我们校门口的区域，
在校门口的路段部分会有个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往右侧进行，左侧的分隔岛左侧是封闭的。然后所有的选手要注意到，这个时候进入到校园口大门口的时候，右侧可能会有交通的管制车辆，所以我们基本上赛事进行中是会封闭，然后部分路段的宽度会比较宽。那即将进入到的路段是过了设计学7到8米，然后部分路段的宽度会比较宽。那即将进入到的路段是过了设计学院之后的路面宽度，是整个赛道中最宽的部分，将近要10米的宽度。那这边可能也是预计为赛事路线中，速度最快的一个路段，因为是路面宽，而且相对直线距离的一个路线。然后即将进入到我们校门口的区域，在校门口的路段部分会有个分隔岛，我们选择往右侧进行，左侧的分隔岛左侧是封闭的。然后所有的选手要注意到，这个时候进入到校园口大门口的时候，右侧可能会有交通的管制车辆，所以